大家好，我是老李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在摄影构图中的图案与理纹。我们天生就会对图案或者线条所吸引，有规律的图案和纹理会让我们感到非常的和谐。这张摄影构图，作者通过线条以及光的运用，使整幅照片充满了张力。我们在画面中间画一条直线，我们可以看到建筑物的线条向下延伸，而水平线以上的部分向上延伸。我们可以看到水平面以上的线条是向左右两侧延伸，而水平线以下的建筑线条向画面的左下角和右下角进行延伸。拍摄者通过这种构图方式，使图案与线条完美的结合在一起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照片中加入图案，总是能让观看者感到一种美感，而不规则的纹理有时也能让人感到很悦目。比如说叶脉或者花瓣，我们只要仔细观察，都能够从中看到纹理与图案。比如说这张叶脉的照片，作者通过近距离拍摄这片树叶，以逆光的方式展现出叶片的图案与纹理。作者通过叶脉上的主线以及分侧在两侧的线条，使整个画面看上去比较和谐与稳定。这张作品，作者通过花坛的图案，将观众的视线引向主体建筑。我们可以看到主体建筑两侧的窗户整齐的排列，也具有不错的形式美感。作者通过伸向远方的花坛图案，把观众的目光带到建筑的主体位置，使整个画面非常的平稳而不失变化。我们在拍照过程中要善于发现图案的美，观察景物的每一个细节，从中找到图案的样式，然后把它提炼出来进行构图，便会得到意想不到的效果。我们来看这张冰花的照片，作者通过在画面中的大面积的平滑的冰面，搭配周围的零散的冰花进行构图。我们在较为平滑的冰面上可以看到比较光滑的理纹，而在周围使用零散的冰花作为陪衬，通过画面上的这些纹理与图案，营造出一种动中有静的效果。在物体的区域内加入阴影，可以将2度空间的平面表现出3度效果。我们可以运用光线，使被摄体的高光和阴影部分创造出富有立体感的形态。这张雪山的照片，作者就通过高光与阴影的配合，使整个画面非常具有立体感。通过这张照片，我们可以得出结论，光线投射在被摄体上的角度越好，形态感表现的就越好。有意识的对质感进行观察练习，有助于我们对物体形象的深刻揭示，通过细致的物体质地来打动观众。我们来看这张树皮的照片，作者利用侧光进行拍摄，比较完美地展示出树皮粗糙的质感。纹理会给照片增加质感与触感，观众能够感觉到他们似乎可以能触摸到照片，感觉到我们所拍摄到的物体是软的，是硬的，是粗糙的，还是光滑的。强调被摄体的图案，并让它们在照片中凸显出来，会大大的提高照片的趣味性。这张照片，作者通过对2个窗户的拍摄，使整个照片显得非常的平和。我们可以发现，这2个窗户各有一个窗口被打开，使原本比较呆板的照片变得活跃起来，大大的提高了照片的趣味性。我们再来看这张照片，拍摄者用重复出现的图案充满画面，它们就成了照片中的焦点。你会发现它们是如此的迷人。我们说技巧是死的，方法是活的。只有不断的训练和提高自己，才能拥有摄影的感觉，拍摄出具有魔力般的精彩画面。我是老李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